1900年八国联军攻陷了天津和北京等地，他们还制造舆论，污蔑中国是老大帝国，是东亚病夫，是一盘散沙，是不能自立，只能由列强共管或瓜分。而中国人呢，有一些无知昏庸者也跟着叫嚷中国不亡是无天理，任何列强三日内就可以灭亡中国。他们散布悲观情绪，民族危机空前严重。为了驳斥列强的无耻烂言，也纠正国内一些人自暴自弃、崇洋媚外的奴性心理，唤起大众的爱国热情，激起民族的自尊心和自信心，梁启超先生写出了《少年中国说》。那今天我就给大家朗读梁启超先生的《少年中国说》节选。天地苍苍，乾坤茫茫，中华少年顶天立地，当自强。故今日之责任不在他人，而全在我少年。少年智则国智，少年富则国富，少年强则国强，少年独立则国独立，少年自由则国自由，少年进步则国进步，少年胜于欧洲则国胜于欧洲，少年雄于地球则国雄于地球。红日初升，其道大光，河出伏流，一泻汪洋，潜龙腾渊，鳞爪飞扬，如虎啸谷，百兽震惶，鹰隼试翼，风尘翕张，奇花初胎，郁郁皇皇，干将发行，有作其芒，天戴其苍，地履其黄，纵有千古，横有八荒，前途似海，来日方长，美哉我少年中国，与天不老；壮哉我中国少年，与国无疆。